最近这小伙在追我，开心吗？给我这个前任看合适吗？咱现在不是哥们儿了吗？帮我把关。马上拉黑他。为啥呀？挺帅的。你吃的亏还少吗？只要是比我帅的，你就被甩的份儿。你和你男朋友发展到什么程度了？不会同居了吧？爸，你说什么呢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两天你妈睡觉打呼噜，吵得我睡不着。你男朋友睡觉打呼噜吗？当然不了，他睡觉可安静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样，师傅的功力还可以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处对象，他家里不同意。唱啥呀？他不同意，他家咋的？比咱家强啊？还不同意？谁他妈不同意啊？他媳妇儿。滚犊子！我给大家再说一遍啊，这叫做美，我也美。谁要是在这评论区跟我说牛杂那些韭菜，你来我屋，我给你炒吃，绝对让你吃的够。美丽的草原。风吹草遍地花，彩蝶纷飞，百鸟儿唱，一湾的水晚霞，骏马好似彩。坐火车遇到一印度人，他闲着没事儿就用中文和我聊哪个国家有文化。我问他中国筷子你会用吗？他说用手抓才是最正确的吃饭方式，而且不受制于食物，什么都可以抓着吃。我这个人呢，就喜欢专治各种不服。到站后我就带他去吃了顿火锅。哎呦我的妈！